大家好，这里是利用帐篷生产厂家这里是生产线。有任何问题可以在简介中找到WhatsApp联系我们，定制化生产设计我们也可以，颜色、材质、尺寸大小都可以为您选择。欢迎大家在简介中找到WhatsApp联系我们。我们有2个生产基地这是其中一个，欢迎大家来实地参观定制是500起订，欢迎各位来实地参观。有任何需求，在简介中找到WhatsApp联系我们，我们会认真为您解答每一个问题，并且给您发一份产品目录。